花莲县府主办的花莲太平洋灯会庆元宵活动，疑似因为夜晚的风太大了，竟然把灯会现场的舞台背板整片都给吹倒，幸好是没有人受伤。 约莫3层楼高，用黑色布幕盖着的铁质背板，整片直接倒塌，硬生生压在舞台上，场面相当混乱。就蹦一声啊，很大声。有啊，当然有吓到。到很大的风吗？非常大，非常大，就感觉就站不稳啦，有点冷的感觉。有点冷。这起舞台倒塌意外发生在5号晚间，花莲举办灯会的现场，因为主要舞台仅用9块石头当作基底，完全承受不住8级阵风，当场倒了下来，还压到夜市摊贩的屋檐。里面是没倒，就是压坏屋顶而已。舞台是地震的时候就搭好了，它没倒。结果风倒了。狂风倒了。我们现在的工作车已经把它吊起来，恢复原状，就完全正常一切平安。 主办单位紧急请来吊车，派出人手加紧赶工，将舞台吊起，回归原位。所幸这起倒塌意外没有造成人员伤亡，灯会活动一切照常进行。民视新闻吴真燕花莲报道。